最近一直咳咳松松的哈，正好枇杷丰收了，熬点枇杷膏。哇，好安逸。做枇杷膏哈，不光是枇杷，还要这个椰子，选这种嫩的。3斤枇杷配斤椰子，哈，慢慢2勺结回的把剥出来。来，皮剥了，米不要哈。你也可以一边剥一边吃，哎。那就剩了不多了。不需要点树上有那么多，哪儿存在嘛？枇杷叶子哈，要洗干净，水去满，一片一片的刷，主要是那根这个位置，还有一些灰尘啊那些。其实传统的这些东西哈都麻烦啊，但是呢，它是真的好吃，也有用。你看这水好脏哈，哎呀，还要再洗。其实啥子叫传统？传统有时候哈就是麻烦的代名词，但是有些东西呢，你不按这个传统的做呢，又要不得。你看，比如这个椰子一样的，你洗不洗哇？啊，一片一片的洗。点火，准备蒸。来，盆盘过进去，枇杷叶子给它铺到面上，再来一盆。来，第3格来了，3楼上请。对了。上气以后哈，蒸它1个小时。来点硬货。刚才米水搓了，蒸了2个小时，没得关系。好，这样肯定稀溜趴了嘛。这个叶子不要了，味道已经进去了。来，蒸好的枇杷倒到屉锅头。第2盆，第3盆，哇，幸亏那个锅儿买得大哦。来，锅上来。这下哈。就慢慢熬，慢慢收水了。这下哈，慢慢把熬干。来，加几坨冰糖下去，慢慢融化。为了加快速度，我决定分成2锅。来，这样把2锅合成1锅。来，慢慢一锅哈，你看熬的只剩这点了。很浓稠了，现在已经。蜂蜜准备起，这都是根据个人的口味来调整了哈。来，你看，要得了哈。关火啊，晾一下，我们就来装瓶瓶儿。这个枇杷膏哈，你们最后准备点玻璃瓶瓶儿哈，一瓶瓶呢舀满。然后过了冰箱冷藏室里头，好，有需要的时候就拿出来你直接吃，稳当的很。